好，红茶已经帮你倒好了，啊，你现在要加什么？加牛奶，可是我想做饼干奶茶。你想做饼干奶茶哦？好，那你先加牛奶吧。你怎么现在就加饼干了？先加牛奶。先加饼干好不好？先加牛奶啦。先加饼干。那你自己吃哦，不敢吃。然后你把饼干加进这个奶茶里面的，这样很怪。在干嘛？你要不要饼干用小块啊？哎呀，你这你到底在想什么？我都搞不懂你，怎么那么喜欢做一些奇怪的事情？嗯，我掉了。嗯。那你到时候给谁吃？我到时候不要给谁吃。你是自己要吃的吗？没有啊。不管是谁要吃的。我自己喝。好了啦，你加那么多饼干在里面了。OK。好了。好了。再倒牛奶。好。倒了。哎呀，这个是牛奶啊，这就写牛奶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对，帮我抓好。好，你可以倒进去的。倒进去就变奶茶，饼干奶茶。好，喝看看吧。我觉得吸管。你这个吸管吸不起啊，你直接喝。你直接喝吧。有喝到吗？好喝吗？那要给我喝完了，这是你自己做的哦。真的好，真的好喝吗？你有吃到饼干吗？没有。是哦。啊，有奶茶味道吗？有。天啊，太佩服你了。好吧，被你打败了。你要喝完哦，你自己做的要喝完哦，我不想喝哦。